我们在11点半发布的陆上警报中，增加了澎湖为陆上警报区域的范围。中台小犬90度大转弯逼近台湾，周三上午陆警再扩大，新增新竹、澎湖，陆警范围包含宜兰、花莲、台东、南投、新竹、澎湖、高屏、恒春半岛等15个县市。目前小犬的台风眼顺利建构且变得清晰，南侧依然相当肥厚，暴风圈周三早上9点在台东北端触陆。今天一直到星期五，依旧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啊。然后今天、明天2天对我们的影响最为的明显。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容易有短延时强降雨。气象署发布8县市的豪大雨特报。周三，宜兰县新北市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宜兰、基隆、新北地区以及台北、桃园山区则有局部大雨。周三晚上，花莲县、台东县包含兰屿绿岛、恒春半岛以及屏东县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几率。台大大气科学博士就示警，周三中午到周四深夜降雨最剧烈。摊开总雨量来看，宜兰山区可能有800毫米，屏东山区700毫米，花东山区更有可能达到1100毫米。东半部恒春半岛沿海浪高可达7到10米，另外强阵风也要留意。今天晚上到今天深夜这段时间，绿岛兰屿的风持续，其他各地的风持续，可是可以看到台东以及恒春，它的平均风会增强到9到10级，最大阵风会增强到12到13级。没有列入陆警范围的基隆、新北，周三下午到深夜也要留意6到7级阵风，桃园最大阵风8到9级。至于台风中心何时登陆，气象局预估大约会在明天上午从台东恒春半岛登陆。气象局也提醒花莲以南以及西南部沿海低洼地区要小心有海水倒灌或是积淹水的风险，民众务必多加留意。据北新闻综合报道。女骑士骑车才刚骑过工地，突然后方一阵巨响，有东西砸落，差一点点就砸中骑士。回头一看，掉下来的物品竟然是一旁工地的铁件，这让骑士怒批：要是砸到，可是会出人命。很恐怖，会骑远一点，偏一点点，不要太靠近，会骑比较慢，因为风大。小犬台风来袭，台中市已列入警戒区，民众都特别注意行车安全。3号早上的大墩11街竟然就发生工地铁件砸到马路上的意外。虽然并不是因为台风风势大所导致的，但施工人员事发隔天已经在进行加固作业，而建设公司坦承疏失，强调事发当下有立即停止作业，10分钟内派人移除掉落物，并确认没有人车遭波及。本案已涉及违反建筑法第63条的规定，市府将依法裁罚新台币18000元，并限期2天内改善。除了依法开罚，若再次发生物品掉落的意外，市府将会进行勒令停工。建设公司内部除了惩处之外，接下来施作鹰架工程会增加到2人来处理，加强搬运时的稳固性，也会用细绳护栏，避免类似事件再发生。TVB 新闻陈宏毅、廖凡颖在台中采报道。小犬台风来势汹汹，还没有正式登陆，就为中部带来强劲的风势。台中沿海57地区气象署观测站早上10点测到10级的强阵风。吴基同综合医院前方道路有民众被风吹到站不稳，只能够扶墙而行。还有骑士根本无法直线骑，只能够下车涌前的风大到根本无法撑伞，所有人干脆就淋雨。对啊，你像那个大路口跟那个水沟旁边，好恐怖啊！好恐怖。对啊，尖风真的很大，真的很大。而台中市区风势也不小，透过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清晨5点就刮起强风，把镜头吹得不断摇晃。路树被吹倒，砸中路边车辆，幸好没有民众被波及。而在彰化市火车站前也刮起了8到9级的阵风，路灯瞬间被吹倒，幸好卡在电线上，没有砸到路中央。市区往鹿港方向道路也有路树倒塌，幸好无人被波及。而雨势还没降下来，云林的农民则是加快手脚抢收农作物，把一捆一捆的空心菜先送去卖。像是牛番茄还没成熟，果实还是绿色阶段，根本无法采收，农民只能够看天吃饭，希望风雨不要太大致灾。至于菜价，目前还没有受到太大影响。另外，
在南投清境农场就怕重演风灾，这一次也马上开始防台措施，堆沙包、修剪树枝，样样都来，要避免被小犬台风狠咬，又出现灾情。TVBS 新闻中部综合报道。早上，小朋友们背着书包排队等公车，但他们不是要去上学，而是已经放学了。学校提前放是不是？对，因为要做准备。发布小犬台风海陆警报后，各县市政府也开会评估是否要放台风假，但明明在陆警范围的台东县，却在3号宣布4号只放半天台风假，上午正常上班课，下午才放假，让民众气得灌爆县长的粉丝专页，纷纷留言为何不直接放整天？几点出门？6点多7点。然后现在又要回去了。对，这样会很麻烦吗？对，很麻烦，不知道为什么县长不放一天这样。我们的偏乡。它本来交通就是最大的那个困扰。台东的山区较多，有民众认为不能以市区的标准来看，应该也要替偏远地区的民众着想。有些小朋友6点多出门上课，为了赶公车，10点多就放学了。所以我们昨天晚上的决定是希望下午能够让民众有预备的时间，可以在傍晚风雨来临之前能够有一个安全的时间，能够紧急回到家里来做防台的准备跟预估。县长出面回应，因为以数据来看没有达到停班课标准，但因为4号傍晚风雨开始变强，考量要有时间防台，才会有下半天的停班停课。同样在警戒区但没放假的花莲，家长反应却是2极。我是觉得还是要还是要哦，因为也没什么风雨很大的风雨啊，还是要上课。中午如果突然停课的话，又下大雨哦，就下大雨就是接下来麻烦。有些家长会担心，如果中午突然停班停课，就得多跑一趟。但也有人感觉其实没什么风雨，应该还好。虽然市区上半天风雨一阵一阵，可能比较没有感受到小犬的威力，但每到攸关放不放台风假，又再度引发论战。TVBS 新闻刘景元、高志宏、兰婷，台东花莲采访报道。眼前暗蒙蒙一片，伸手不见五指，强风咻咻咻吹不停，大量细沙被吹到高空。明明小犬台风还没真的进来，花莲地区天色出现明显变化。骑士上路面罩戴紧紧，不然一到家恐怕连脸都粘了一层沙。就是因为最近不常下雨，导致利乌溪河口处的细沙没有一定的重量，刚好碰上小犬台风助长，扬起大量沙尘。担心空气品质变差，居民吸进去会不好，公所派出洒水车试图减少沙尘。昨天跟今天早上比较大，那个扬出比较大，7点多就出来洒了。你的门窗绝对都要紧闭的。不止山边出现严重风吹沙，沿海岸浪高十分凶猛。花莲七星潭这边呢，已经刮起了10级的强阵风，一不小心呢就会有点站不稳。而可以看到呢，这边沿岸的风浪也是非常的强的。今天测得的最大浪高已经达到了10公尺。防止游客硬闯，海巡人员在北滨公园拉起封锁线，临近海岸第1排荣光抽水站加强防护，而市区的防台工作也不能怠惰。工人搭云梯车，至少5层楼高，卷起广告布条，赶快拆下来。还有高尔夫球场位处迎风面，之前有6根电线杆遭台风连根拔起，避免类似状况发生，卸下拦截网。上回真的受损严重，这回台风再来，东部居民不敢掉以轻心。TVBS 新闻陈怡伦、高志宏、吴玉雅、王思纯花莲采访报道。海边长浪不停打上岸，掀起白色浪花。这里是台东太麻里的海边，有民众一早就骑车出来观浪。他前2天就这样有，昨天都到这边了。但这可是危险行为，真的劝导不听，可是会挨罚。小犬台风的暴风圈4号一早出陆，知名观光景点多良车站为了保护游客及居民安全，决定休园1天。当然有一些呢，可能游客啊，他们呢来到这边，然后本来说想要来看个美景，结果没有想到遇到休园的状况哦。姐姐是不是从哪边来的？高雄。就原本有知道说休园吗？还是？不知道啊。然后会不会有点失望？有，因为我头一盖来。到台东市区之前应该都是正常的啊，后面可能就等台风过后再进行这样子。这个民众是从台北骑车环岛来这，而另外有一群重机车队从台南骑到这里。
简单快速拍个照等等就得提早离开，因为双侧海葵台风至少刮起10级阵风，机车骑士骑都骑不动，男生可能还能抵挡一下，女生恐怕直接被吹倒。尽管重击至少200公斤重，但被倒车了，又是强风又是暴雨的，要扶正恐怕很难，大家还是先闪比较安全。10月开始就是泡温泉的旺季，接着又是双10连假，所有人真的好担心。目前的话，原本是订房是大概6成左右，那因为台风的关系呢，团体部分他们的行程有做一些变更，现在目前的话有在做陆续的退房，那目前只剩下大概1到2成的订房。温泉饭店业者用绳子及木板固定好支架，做好防台准备，就怕小犬破坏身材工具，无法紧接着迎接国庆连假的客人。大家准备好，只希望台风带来的灾害能够小一点。TVBS 新闻吴奎妍、李作恒、兰亭台东采访报道。只要台风从东边来，最有强烈感受的就是离岛绿岛。强劲的风势让居民全都躲回家中，只是上个月才刚经历海葵，小犬又来。4号一早就刮起10级强阵风，南寮渔港渔船停靠港边，兰屿也刮起11级强阵风，光听这个声音，隔着荧幕都能强烈感受到它的威力。离岛地区最先受到小犬台风侵袭，县府宣布绿岛兰屿4号停班停课，只是同样停班停课的澎湖县一早却是风和日丽。阳光普照，云朵随风飘动，来到海边，蓝天白云，风平浪静，似乎转到1天台风假。看明天跟后天的一个风力跟安全的考量的话，或许也会跟着一些连续放台风假了哈。那再加上我们双10连假的4天，所以在未来澎湖哈也有可能会有连续7天的一些小确幸。昨天人事单位跟气象单位给我们的资料。已经达到9转11级的阵风，那我们的中央法规规定呢是7级以上就必须有台风假。县府防台会议综合考量后的决议，只是小犬现在速度有点慢，预计5号暴风半径还是会笼罩离岛澎湖金门。结果先放了4号，5号眼看着也可能放假，不少民众就说，那6号周五是否也要跟着弹性放假？因为紧接着国庆4天连续假期，澎湖县有没有可能变成全台唯一连放7天？县府强调，台风假全得依据规定，有没有小确幸，全看小犬怎么走。TVBS 新闻综合报道。游客爬过栏杆闯进船帆石的礁岩区，海陆警报都已经发布，海巡人员赶紧上前劝离，还有人想观浪一样不行。麻烦先离开一下，谢谢。小犬逼近恒春，4号上午垦丁还没有明显的风雨，但浪已经逐渐变高。南湾插红旗，游客只能远处看海景。至于后壁湖，这种天无法出海捕鱼，渔民一早就来巡视，把身材器具牢牢固定。要加强那个绳子你看绳子很多，是船跟船中间绑住而已。可是台风要来，大家都要连接那个绳子至于后壁湖海产街，业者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也不敢多备料，打算下午风雨来之前就打烊。准备多少？没有，就把剩余的卖一卖就好了，因为下午就要放假了。来到恒春市场，一早就有婆婆妈妈来买菜，一次才买3天份。就是我们所吃的，至少备个3天了。昨天的卖不完的再来卖。就没有再多备？没有。菜啦，好多菜要贵一点。100块还是89块？现在涨的已经100多，170。台南七股空旷处，强风呼呼吹，神明木偶身上套大塑胶袋当雨衣防风雨，有的木偶被吹歪，30几尊才刚装上没几天，又得拆。风太要不来，风加头，这个头有一点移位了，我的家是在数不秒。龙山宫睽违46年举办第3次的建教活动，10月底登场。筹备期间遇到台风小犬，孤棚先暂缓不搭，电动的神像木偶穿雨衣恐怕会不敌风雨，装了又拆，让庙方人员忙得不可开交。TVBS 新闻吴忠勋、顾守昌、林佑璇 SG 小组台南屏东综合报道。要走回宿舍的路，今天特别艰辛。整件雨衣被吹坏，只能勉强让头不被雨淋湿。位在阳明山上的文化大学学生对台风特别有感觉，尤其新生更是震撼教育。可以遮头就好了，是多少只脚？大一，第一次感受到这么大。我没想到风可以吹动。
才开学半个月就遇到台风，第一次在山上感受风强雨骤。但文化大学每回台风都会上演类似的场面，尤其是校内风雨最大的仇人坡，还走不到一半就能看到雨伞被吹坏的残骸，学生更是寸步难行。虽然台北市没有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不过在文化大学这边，因为在阳明山上面，因此校方是决定要远距教学一天。虽然小犬台风在南台湾，不过山区的风雨实在难预测。文化大学海拔410公尺，预估4号白天平均风力会达到6级或更高，阵风更能达到8级甚至9级。因此3号晚间校方紧急公告，呼吁学生没事不要出门，尤其是住宿生更要注意安全。在昨天晚上进行评估之后，我们觉得今天的风雨会比昨天来得更大一些。当文大校本部在6级风以及就是平均风速6级，或者是瞬间阵风达到9级的状况底下，那为了安全起见的话，我们就会以远距教学的方式来进行教学的活动。校方表示，是否远距教学都是依照专业标准来判定。只是台风来袭，也有学生担心3餐没着落，前一天晚上就在美食街抢粮食。实际来到附近的商圈，附近的小吃店有些是正常营业，超商内也已经补上充足的货量，让住宿生可以安心度过台风。TVBS 新闻龙世国台北报道。松山机场4号上午国内线搭机人潮多，但截至周3上午10点，民航局统计国内线取消70架次，国际机两岸有23架次没飞。出发前我先看有没有取消吗？有，我希望可以取消，不然我怕我会滞留在马祖。出差的我当天来回，路上会塞车。刚刚我们从中立交流道那边就塞了2个小时才到的。周3华信、台北、台东、台中花莲、高雄花莲全天取消，高雄澎湖有航班取消，而立荣松山到台东全天取消，嘉义台南高雄往返金门澎湖下午1点过后取消，松山和台中往返澎湖也有部分取消。国际线部分，高雄小港机场影响最大，非香港、日韩都有取消状况。花莲机场外风势强，已经可以感受台风威力。进到室内，大厅空无一人，因为班机停飞。另一头花莲车站没出现太多搭车人潮，但有人先来换票改时间。要来退票是不是？因为台风的关系，下大雨。下午12点以后的一个行驶状态的时候，可能就会有些旅客会来改成其他的班次。台铁4号中午前各路线正常，但环岛和跨线列车有6列次异动。至于高铁正常营运，不过旅客如果未搭乘，可在1年内退票。另外，航港局统计已经有12航线，共计97航次停航。另外，国外媒体也很关注小犬动态。Obviously, the biggest story really in the northern hemisphere is this typhoon. 小犬来袭遇上国庆4天连假，10月7号到10号。虽然预估台风影响到10月6号周五，但这天可能已经有人请假准备出游返乡。到时候海陆空交通是否恢复或还有异动，民众放假前得留意最新资讯。TVBS 新闻连南洪君伟、高志宏台北花莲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